万用表可以测灵火线吗？我们都知道用电笔测灵火线非常的简单。那么如果我们只带了万用表，是不是就不能测灵火线了呢？今天我来教你一个说明书上都没有写的隐藏技能。首先这儿有一个排插，我们把万用表给它打到交流档750伏，我们来测一下电压239伏。现在我们把两只表笔换一下位置，读数没有变化。那么我们该怎么判断哪一个是火线呢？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黑色表笔拔出来。那么这个时候万用表读数是19伏，这个时候我们把红色表笔给它换一个位置。那么这个时候万用表读数是2伏，很明显比刚才这个孔的伏数要低很多。那么电压数值高的这个孔就是火线，那么电压数值低的这个孔就是零线。你学会了吗？觉得有用，点赞收藏。